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汪苏泷。对于网友们说你话唠认可吗？不认可，我是很安静的男子。对自己在清理里的舞蹈表现做一下评价吧。就是这个，我觉得不需要说明，大家看我的动舞步就知道了，舞蹈天才。说说第一次去蘑菇屋的感受啊？蘑菇屋真的很放松。然后我以前就一直在想，就是说大家都说黄磊老师做菜很好吃，我就想说到底是有多好吃？就哇，真的是很好吃。所以真的，那是一个让你去了就不想离开的地方。最近写歌的灵感来源于哪里啊？哇哦，这个很厉害。最近灵感来自于电影跟书籍吧，还是这样，一直以来都是。穷粉的你多久发一次自拍？自拍我确实是自拍比较少，就是每次拍自拍我都会有点怯怯的，就是感觉自己很羞耻，有种羞耻感，每次自拍。什么路不能走？公路，梅花鹿。什么路不能走啊？电路。行，好。星星最讨厌什么线？什么线？哦，平行线，因为没有香蕉。天哪，也太老了吧，这个笑话。麒麟到了北极会变成什么？冰淇淋。这是我幼儿时期听了，大哥。做过最中二的事是什么？有一个那个漫画很厉害，叫做《火影忍者》。然后它里面的忍者跑步，我有真实的跟朋友这样的跑步，而且是原地跑步，就是。在哪方面花钱比较多？给家人是一个大头，然后我自己的话，可能买衣服也还挺多的。